我要告诉你的是，认人一定要清楚，哦，世人不明啊，哦，前途尽毁啊，各位啊，世人不明，前途尽毁啊。就像刚刚豆花哥跟你们讲的那个祸通天下的道理是一样，很简单的是四个字，祸通天下。如果今天你交给一个世人不清的人，你告诉我，你会不会前途尽毁？很多的人生的美感都在里面，好不好？因为豆花哥从头到尾缝了快400-500针，400多针有啦，也有被背骨的啦，哦，被仇家遇到的都有啦，什么零零总总状况也有啦，以前在混也有被人家拿枪押去山上也有啦，做正当生意也有整家店差点都被人家拿走的也有啦，从头到尾到现在豆花哥都没有告诉你我赚多少钱，我只是告诉你我被人家咬得多悲催，但是我依然在这里，我靠了我自己的努力买房买车换车，就是这样而已，没了啦。我们要交朋友还交什么朋友，你们这样子各位知道了吗？来，知道最后打知道要交什么朋友了，哦，至少听豆花哥的直播了，哦，你们有一点你知道吗，我们在说的开悟了，开悟了，好不好？你知道你要自己交什么朋友了，知道吗？不要再傻傻的，人家甜言蜜语你就什么都甜言蜜语。阿果麦基花老师，哦，豆花哥承担不起，不嫌弃叫我一声豆花哥。